哇塞，已经18度了呀！你们知道在零下10度的天阳大冰箱里睡觉是什么感受吗？我说并不冷，你们相信不？现在已经上升到零下3度了。太阳出来后，玻璃上的冰霜很快就化了，前挡风玻璃还需要一点点时间。哇，超蓝的天空啊！今天的天气也是非常的好。昨天我在这个露营地原地休息的一天，感觉相当不错。洗的这个衣服也没那么的硬了啊，快干了。哇塞，这喜鹊的破坏力是真强呀！把所有的垃圾都翻出来了。这几天我在3000多米的海拔上稍微适应了一下高原了，所以接下来的几天呢，行程就会稍微快一点点了。这个坡我不确定能不能上啊，它带一点倾斜度的，而且是土路，普通的1等是肯定上不了的。咱们尝试一下加力档。千万不要翻车，油门踩到底！我去，我去！有好多观众朋友问我这个车的油耗现在是多少？等到了月底1月初的时候，我会给大家一个比较均衡一点的油耗吧。然后目前来说，除了停车会熄火以外，没有其他太大的问题了。现在的海拔已经3、4千，也算是高原了嘛，对吧？这个动力能走还是能走，没有太大的变化。你们看到没有？沿路的房子建的都非常的精美豪华呀，院子都特别大。这里是属于甘孜的道孚县。这里是道孚县城，我准备买一点菜啊，因为这个地方方便停车。那边有个生鲜超市。猪肉韭菜水饺拿1包吧，然后再看一下有没有小鸡腿啊。韭菜的这个韭菜的吧？对，这个拿1包嘛？对，1包。然后青菜这边我看一下，青菜。搞个芹菜吧，搞2个。买了3个鸡腿啊，咱们又可以吃肉了。我在路边看到好多卖苹果的，尝一下当地的特产吧。下面这条是咸水河，这种属于是小苹果，5块1斤啊。这2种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是一个红的，一个青的，价格一样的是吧？对。那我混着拿一点呗。这牦牛肉多少钱1包？这个70，这个65。哦，拿点苹果。诶，这个坏了。看一下。这苹果怎么这么小？这个是原生态的，没有打药的。那你应该打点药把它打大一点哦。吃了不好呀。原生态苹果，这个才是正宗的小苹果。
熊猫大道1314打卡地，来打个卡吧。哇，这边有个大喇叭。这个位置风景还是挺不错的啊。这个地方就是在350国道的1314的路标处，这里已经属于是芦鹤县了。像这种专门给一个路标建一个打卡点的还是比较少见的啊。我记得之前在东北是有一个什么传球爱情坐标点的。这个太阳晒着，好想睡觉。哇！咱们已经到达芦鹤县城喽，现在是绕着城边走。把水给打上了，然后还买了一包纸巾。现在我们已经离开芦鹤县城，继续往前面走。前面的话就要开始爬坡了。50加15加30，今天消费了接近100块钱。还好最近不用每天都加油啊，咱们的收入还能勉强维持这个日常的支出。怎么这么多猴子啊？拿点东西喂它一下，看它吃不吃咱们的这个芹菜啊？给一根芹菜它吃。哎，你看它们要过来了啊！你看它上来了，芹菜，哦，还真吃哦，不吃。呵呵，吃的芹菜它也吃哦。我勒个豆，咋这么多猴子啊？咱们下去看一下。这种应该是属于比较文明的那种猴子啊。这些都是野生的猴子，但是它们都集中在这一块区域。你看地上的草都被采光了。这里属于是那个观赏区啊，就平常也会有人在这里投喂的，所以他们就聚集在这里了。这边在喂猴子，咱们有这个苹果，咱们也喂一个苹果。我去，它。看起来还行啊，他们不会动手抢的，算是比较文明的猴子了。我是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观看猴子啊。朋友们，今天又找到了一个绝世好营地，还是在这个河边。真的是越来越冷了，顶不住了，好冷呀！多搞一点柴火，太冷了。有条件还是烧柴火比较好。今天有点夸张了啊！买了一包汤圆，几个鸡腿加芹菜，那我就鸡腿炒芹菜，然后再吃饺子，完美哦！这个芹菜已经上冻喽。今天先把所有的叶子给它煮了。
要不然冻坏了就不好吃了。来一个雪白的大鸡腿，这个鸡腿是4块钱一个的，先给它焯一下水。这个姜也用了好多天了，哦，烂掉了。这个上冻之后就烂掉了，这个还行。把这个鸡腿肉给切下来哈，咱们炒菜用的。用菜叶子洗一下菜板。干净又卫生哦。直接用焯水的这个鸡汤来煮饺子。开始下饺子，这个分量其实挺大的啊。这个水太少了，加一点。来一点经典老干妈，来一丢丢盐，再加点油，这个菜是可以了。然后这个饺子呢要凉了，哎呀，都快结冰了啊！然后放一块，焖30秒钟。来吧，朋友们，开饭了啊！哇塞，今天这一顿分量有点太大了，我感觉吃不完哦。饺子皮太厚了，韭菜的味道还是挺浓的。尝一下这个鸡腿肉啊，炒得刚刚好，这样搅拌一下。这样子炒出来鸡腿肉感觉很鲜嫩。看一下现在外面是什么温度，今天还行啊，零下5度。然后车里的温度看到没有，搞了一个小火炉啊，把温度计挂在这上面，等会看看车里面是多少度。这个东西它虽然小，但还是很能提升车内的幸福感的。烧一个开水，我前窗玻璃是开了一条缝的，现在咱们来看一下车内多少度了。哇塞，已经18度了呀！这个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，起码我现在坐在车里，它不会动手动脚的。但是晚上的时候我是不会开它的，感觉有点危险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朋友们。咱们明天见吧，拜拜拜拜。